當時，誰能預計後果？誰沒有一些舊恨心魔，一點點無心錯？誰沒有一些得不到的夢？誰人負你負我多？誰願意解釋為了什麼？一笑已經風雲過，活得開心心不記恨，為今天歡笑唱首歌，任空襟吸收新的快樂，在晚風中敞開心鎖。誰願記滄桑匆匆往事？誰人是對是錯？